南郑血脉。 真的是南郑之女吗？这是什么情况啊？谁信啊？她是南郑之女吗？历代南郑继承的三族胎记，诸位长史已经查验过，阿范姑娘确是南郑之女无疑。凭什么有这个胎记就是南郑之女啊？胎记可以作假呀！胎记。 可以作假，但是水性是无法改变的。这是不是这个？看不出来啊！这证明给我们看。我确实没有什么能证明我身份的信物，但是我听说潜力一族水下天赋异禀，南郑血脉更是异于常人。 可在水下潜游半个时辰，确实如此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就来比试一番。你什么意思？这不是你想要的吗？我给你这个机会，我倒要看看你有几斤几。